你有沒有發現，現在的我們明明過得比爸媽那一輩更有錢、更聰明，但為什麼活得更累？是不是每當你滑到那個以前明明不如你的人，現在竟然在法國喝香檳、住豪宅，你的胸口就會莫名的悶到不行？為什麼你的聰明反而成了你焦慮的溫床？這不是因為你心態崩了，而是你的大腦中了錯誤比較的邏輯病毒。今天我要請出哲學界的邏輯戰神的羅素，他要用最毒舌的邏輯，幫你把那些吃掉你快樂的比較焦慮與輿論恐懼徹底格式化。看完這支影片，你會學會如何把別人的評價當成無效雜訊，找回那份本該屬於你的高級清醒。Welcome to Origin Vance。嘿，最近好嗎？我是 OV， 帶你用游俠之眼看穿世界。歡迎來到 OV 的原理游俠之旅頻道。今天呢，我們不聊那些生硬的理論，我們要來替大腦進行一場邏輯整形手術。現代人的生活步調真的太快了，對吧？那種焦慮感就像手機裡關不掉的背景程式一樣，不斷消耗我們的精力。所以今天這場原理細析，就是專為現代焦慮大腦量身打造的生存指南。準備好用理性來拆解你的不快樂了嗎？我們現在就動刀。說真的，朋友，我先認真問你一句，最近好嗎？你是不是覺得在2026年的今天，明明生活超便利，但隨手滑個社群媒體的限時動態，卻會產生生理性的不舒服？打開 Threads 或者是 Instagram， 瞬間自卑感大爆發，甚至晚上躺在床上，腦子裡都還在擔心自己會不會被 AI 取代。別擔心啦，你其實並不孤單哦。這根本不是你的問題，而是我們的大腦系統在面對這麼龐大的資訊時徹底過載了。那為了搞定這個過載的危機啊，我們今天要請出一位重量級的大師，他就是哲學界的邏輯戰神伯特蘭·羅素。這位老兄的人生簡直就像是開了掛一樣，活了將近100歲哦，精通15學、邏輯、政計還有哲學，拿過諾貝爾獎，甚至還因為抗議戰爭被關過呢。但他最溫柔的一面，就是寫下了這本跨越時空的快樂手冊《幸福之路》。這本100年前的邏輯經典，恰恰好就是我們2026年過載大腦現在最迫切需要的系統清理大師。好，那我們就直接切入重點，來看看大腦系統裡的第一個 bug。自我的囚徒，羅素真的是一針見血哦。他指出，我們不快樂的根源，往往就是因為太過關注自己了。我們的大腦裡隨時隨地裝滿了我今天表現得好嗎？別人到底怎麼看我？為什麼我就是不如他？這種無休止的自我審查，就像手機裡一個超級耗電的背景 App， 默默吸乾了你所有的心理頻寬，讓你的大腦發燙，甚至直接宕機。想象一下這個畫面哦，你把你自己關進一個牆壁全都是鏡子的房間裡，不管你往哪裡看，看到的都只有自己的缺陷跟焦慮。這就像是我們看團體照一樣，承認吧，你第一眼絕對是先找自己在哪裡，然後放大看自己有沒有閉眼睛，臉有沒有歪，對不對？如果自己拍醜了，就算旁邊的人再好看，這張照片在你眼裡也是垃圾。羅素很幽默地提醒我們，你的自我太大了，大到完全擋住了整個世界的美景。真正的快樂其實是打碎鏡子，變成一扇窗戶，去看看外面廣闊的世界。接下來我們來看看系統裡的第二個 bug， 嫉妒的邏輯。你知道嗎？2026年的社群媒體演算法，簡直就是把我們的數位生活變成了一個嫉妒的超級實驗室。我們每天被強迫看着同學去歐洲度假，同事買了新房子，或者是朋友養的貓吃的居然比你還好。羅素對這種現代人普遍的深層痛苦剖析得無比精準。你想想，為什麼別人的幸福最後會變成你的痛苦呢？其實啊，我們仔細想一下就會發現，這背後有一個絕對荒謬的數學公式。我們在社群上看到的永遠都是別人經過濾鏡精修、演算法瘋狂推播的 A 面高光時刻，然後我們拿什麼去比？我們竟然拿自己剛起床的口臭、每個月繳不完的賬單，還有沒洗的襪子，這種真實生活的 B 面去比。從別人擁有的東西裡去尋找自己的痛苦，這在邏輯上根本就是完全站不住腳的自我折磨啊！真的沒必要。
針對這個 bug， 羅素給出了一劑強效解藥。他告訴我們，嫉妒其實只是過度競爭心所產生的一種副產品而已。當你看到別人成功的時候，請在心裡溫柔地告訴自己，哇，這真的很棒，但我也有我自己的步調啊。拜託，停止把人生當成一場排行榜上的積分賽吧。人生是一場獨一無二的體驗，別人拿了什麼獎杯，絲毫不會貶損你個人旅程的價值啊。接着，我們來抓第3個 bug， 輿論恐懼症。哎呀，大家會怎麼說啊？要是被網絡酸民攻擊怎麼辦？我們常常不自覺地把隨便的路人雜訊當成了聖旨。羅素認為這犯了超嚴重的邏輯謬誤。你想想哦，網絡上那些隨便敲鍵盤批評你的人，很多根本是連見都沒見過的陌生人。如果你為了迎合一群你根本打從心底不尊重的人，而委屈自己改變價值觀，我跟你說，這絕對是你人生中做過最虧本的交易。羅素在這裡用了一個非常生動又有點好笑的雜訊過濾法。大家想象一下，你今天走在路上，突然有一隻不知道從哪裡冒出來的陌生狗狗對着你汪大叫了一聲，請問你會因為這樣就難過3天，躲在棉被裡哭泣，然後瘋狂懷疑自己的人生價值嗎？當然不會嘛。那為什麼一個網絡上根本不認識的匿名賬號隨便留了一句酸話，你就覺得天崩地裂呢？把那些酸民當成路邊的廢狗就好，這只是一種自然的噪音，聽過就算了，完全徹底的需要零回應。好，來到第4個 bug， 我相信大家絕對心有戚戚焉，莫名的疲勞感。我們現在又不需要每天下田耕田，體力勞動其實極低，但為什麼每天下班回家都覺得自己像被卡車斬過一樣累？羅素一語道破，這根本不是你的肉體累，是你的心態累了。為了一些根本還沒發生的事擔憂，像是通膨啦、AI 啦，又為了過去的事後悔，為了自己無法控制的事情生氣。這些無聲的恐懼和焦慮，就這樣在系統背景裡瘋狂吃掉你的大腦電力。為了修復這個超級耗電的 bug， 羅素提出了一套大腦分區管理的邏輯。當你在凌晨2點躺在床上，為了明年的經濟狀況焦慮到睡不着的時候，問問自己：第一，我到底在擔心什麼？第二，我現在立刻擔憂能改變明年的數字嗎？如果答案是不能，那麼在數學和邏輯上，你現在的擔憂就是純粹的浪費。既然沒用，就把它打包起來，鎖進大腦的盒子裡，等到明天天亮，你真的能夠採取行動的時候，再去面對它。好啦，既然我們已經成功診斷出大腦系統的這4個 bug， 現在就是採取行動的時候了。羅素的這本幸福之路絕對不是那種空泛的心靈雞湯哦，它是非常實用的工具。接下來我們要來幫你的大腦安裝一套羅素外掛，這是一個簡單明了的3步驟行動指南，教你如何在2026年奪回屬於你快樂的主導權。這套羅素外掛呢，包含了3個邏輯步驟，首先是培養無用的興趣，接着是訓練向外看的紀律，最後是勇敢接受最壞的情況。這3招組合拳打下來，絕對能有效幫你破解現代社會的焦慮魔咒。我們現在一個一個來拆解。步驟1，羅素強烈建議我們去發展不具功能性的興趣。這是什麼意思呢？在這個講求效率的現代社會，我們做什麼事情都想要有回報。但是羅素希望你去找一個不能幫你賺錢、寫進履歷完全沒幫助，甚至連發限動炫耀都沒人想看的愛好。比如說去研究古羅馬歷史啦，單純的玩個1000片拼圖，或者只是安靜的觀察星星。當你全心全意投入在一件不求回報，而且外在於我的事情上時，你的大腦會獲得真正的休息，焦慮感瞬間消失，這就是你專屬的心靈避難所。步驟2，練習向外看的紀律，這個就需要一點點刻意為之的努力咯。每天強迫自己去關注3個客觀存在的，而且跟你完全無關的事實。舉個例子，抬頭看看今天天空的雲是什麼形狀，路邊那棵樹的葉子是不是悄悄變色了，或者是巷口麵店的老闆今天為什麼笑得那麼開心。
透過強迫自己去關注外部世界，你會驚訝地發現，哇，這個世界原來這麼大。相比之下，我們個人那些小小的痛苦和糾結，其實真的非常非常微小。到了步驟3，這是一個聽起來有點粗暴，但邏輯上極度有效的策略，直接推導到最壞的情況。當你面對極度焦慮的事情，比如說害怕被老闆開除，害怕投資破產，你就直接問自己一句話：如果這件最壞的事情真的發生了，我會死嗎？我還能活着嗎？當你從邏輯上承認，就算最壞的情況發生了，你在物理上依然能活得好好的，你的恐懼感就會瞬間歸零，剩下的就只有面對問題、解決問題的勇氣了。所以最關鍵的一點來了，羅素這本書的英文原名其實叫做《The Conquest of Happiness》。Conquest 代表的意思是征服，這完美地說明了一件事，在2026年，快樂絕對不是天上掉下來的恩賜，更不會因為你躺平就自動降臨。幸福是需要你主動出擊的，用你手邊最大的武器，也就是你的理性與邏輯去思考、去行動，從焦慮和演算法的手中一票一票贏回來的戰利品。來到我們今天原理解析的尾聲，這是我給各位戰友的個人心得總結。第一，拜託停止無謂的自我折磨，別再拿別人的 A 面來懲罰自己的 B 面了。第二，面對這個用演算法撩撥嫉妒、用不確定性餵養恐懼的世界，請一定要用邏輯作為你的盾牌。第三，當你覺得心累，覺得被別人的評價淹沒的時候，請記得打碎那面只照着自己的鏡子，抬起頭，看看滿天繁星。這個世界真的很有趣，別把時間浪費在想太多上面。現在我要教給大家一個大腦垃圾清理的任務，這是一個希望能啟發你深度思考的問題。請回想一個最近讓你想太多而感到很不快樂的具體念頭，然後試着用羅素的邏輯反問自己：第一，這件事有客觀證據嗎？第二，這對我有實質的物理影響嗎？第三，我現在坐在這裡瘋狂想這件事，真的能改變最後的結果嗎？歡迎大家在留言區跟我分享你的邏輯清理報告，讓我們一起把大腦的頻寬還給真正的快樂。原理游俠之旅不只是我們的旅程，更是我們的歸宿。訂閱、按讚、開啟小鈴鐺，加入我們共同的會員，超級感謝！我們在一起冒險體驗這個世界。我是 OV， 期待看到你的留言回饋。朋友，我們下一場旅程見，期待與你相見。最後我想跟大家說，看到影片的你是我們的友善夥伴，可以開始訂閱。